你来投稿，我来画。今天打开评论区的时候，我收到了好多宝宝给我发的照片，好看的让我每张都想画下来。Oh my god！ 哇哦！那今天就挑一张溜溜大顺送给大家。先生白头摇啊摇，提笔翻书向窗外瞧。满地秋色叶落枯树梢，西风又把时光吹老。